今天做这款爱心巴洛克美甲，底胶后整甲涂一层裸粉色，照灯，贴上花边发饰贴纸，沿着发饰边填螺纹肌理胶，不照灯撕下贴纸，用笔扫出不规则纹理效果。照灯，蓝色的金石猫眼画爱心，磁铁打圈把猫光吸亮。照灯，涂布粘粉磨砂封层，用造型胶从内往外画线条。照灯，蹭金色的魔镜粉，扫掉余粉后加固胶包裹。照灯，封层用这个黑钻镀金，新版本升级成更轻薄的平头毛刷，很轻松就能探进后缘，刷完超级轻薄，一点都不会堆胶。照灯，照干后很水润透亮，怎么摸都不会留下指纹。爱心的地方再填上印封这个款式就做好啦。